共聊海洋音乐季进入第三天，今天的重头戏就是要颁发海洋独立音乐大赏，而今年呢是由曲风独特、声光效果华丽的光乐团夺下冠军，而卢广仲则是在歌迷的引颈期盼下压轴演出。曾经在我眼前，却又消失不见，这是紧紧的你。熟悉的西瓜皮卢广仲在海洋音乐季压轴演出，带来的曲目轻松愉快，沙滩上民众随着音乐摇摆。头戏就是颁发今年的海洋独立音乐大赏。海洋独立音乐大赏的得主是光乐团，欢迎光乐团，好感动哦！有恭喜恭喜！黑梦黑眼圈，黑手黑琴键，黑发黑神仙。说见 killer, 特殊曲风配上声光效果，光乐团拿下最大奖，整个晚上独立乐团接力演出。民众有增无减，海浪拍打声伴随乐团演奏，民众大饱耳福，享受夏日美好时光。 UDN TV 陈明燕、朱启瑜综合报道。